修身化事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逢圣先真发慈悲，格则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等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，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羊逢运到现存，青红运一意，阳光普照道德阳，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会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止离苦轮，二六十首一，五气朝元祭杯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祭人请示归依安，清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治中庸病，清晨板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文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一生行道内外功，以正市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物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不害桃，是农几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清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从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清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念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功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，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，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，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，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，全家老幼同生念，老幼保安康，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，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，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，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